见神菩萨、真容菩萨、广场舞菩萨，你需要什么神像就会造一个什么神像出来，这就是这个时代发展的一个潮流。2019年，一些不太常见的神像在微信群里流传很广，引起了我的兴趣。断断续续找了有1年多，最后在宁波特别小的一个乡镇里发现了，当地很大的一个寺庙，有上百尊的木雕，真人的大小，是特别震撼。住持是一个非常精神的一个老太太，她的做法就是更加细致化，可以更好的有求必应吧。受到启发，我开始自己去做一些神像，加入我包括我身边的人所关注的一些社会事件和想法。抗疫菩萨，2020年武汉疫情最为严重的时候做的。外卖菩萨其实是一个送子观音。成都到处都在打麻将，赌博菩萨是刚需。传统神像里最胖的弥勒佛高举哑铃撸铁，葫芦娃里这个蛇精的形象站在一个医美整形的手术台上，从手机里伸了一只手出来，就一直在给你点赞。这些菩萨在展出之后，年轻人真的有很多人在那里现场拜，会有很多新的意义出来。比如说我做的网络游戏的菩萨，很多人都会给它起一个新的名字，躺平菩萨。我跟你讲，牛市右边高，人家是右边交易。和我合作的是本地农村的木雕师傅，我们在网上认识的。他自己买了很多股票，股市菩萨是他为他自己来做的。最近做的足球的菩萨，我就说梅西，他说我觉得这个不行，要做一个更加有中国传统的，把那个脸做成高球吧。这些年我收集了上万件民间的木雕，本身都是比较老的一些木雕，他们在80、90年代或者2000年初的时候被当地的村民自行翻新，就是他们会觉得这些东西太旧了，不好看。最早的时候是在福建的时候买到过一个神像，骑着一辆自行车，还有一个菩萨是骑着摩托车，其实是一个华侨的形象，他们先富起来了，当成一个神像来供奉着，在一些3、4线城市所流行的，只是以前没有人关注到。我的作品很大的一部分都是关于这种乡村审美和城市审美之间巨大的差异，跟我自己的成长经历和记忆相关。我从小都是在乡村，身边全是这样特别艳俗、特别粗糙的东西，当时真的是觉得特别美好的。工作之后，你去到更多的大的城市，会突然觉得原来东西还是有点土。我拼命的都在看美术馆，看新的设计的杂志，拼命的摆脱。过了那样的阶段之后，回过头去，那些东西其实一直存在于我的心里。从故乡再去到一个更大范围的乡村社会，这种特别民间、特别原始的这种审美、信仰、欲望，其实是关于中国乡村地区最为底层的人，他们的一些素养、需求、生存的状态，他们如何去寻找一个生活的出口。我觉得他们应该被看见，